想要等个宇航员漫游太空，体验时钟感在那浩渺宇宙。想要当个艺术家，描绘洒满阳光法式小阳台，可那最大的惬意无口。我想这样平平淡淡安安静过了一生，也不想这样碌碌庸庸方方的度过一世。我想奔跑时耳边只有风声，却难掩那热细水的嘈杂平抑。我想感受是下笔下的九州东张和风花雪月，却猜不透它其中的春来放假和风雨解释。这个世界怎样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，连情人对于迷茫的 question 有谁能 answer， 和大人们不动声色的一笔带过。一眼是自己的幻想，思想的碰撞，艺术的边缘，在人类进化中探索，而人类只会抛出一句 Who care。 这首很普通的歌，希望你能喜欢。每天都在悬崖的楼顶下醒来，凌乱的头发摇晃很长。